非常重要。谭老师说啊，保温杯等于细菌培养皿，所以有4种饮料不要放保温杯。我看了吓一跳，第一个拿铁，第二个豆浆，第3个牛奶，再来第4个含糖饮料。可我们每次去某个地方，就是保温杯拿给他一杯热拿铁，这不行啊，老师。其实这个是可以的，好。但是呢，应该是说这个是时间的问题哈。我们知道我们台湾会长菌的温度就是7到60度哈。那你买的拿铁、豆浆、牛奶这些含有蛋白质跟糖的，你放到杯子里面去，其实我觉得非常好，而且非常环保。但是你要赶快喝掉，不要早上买的拿铁到了中午还在。时间的问题。对对对，其实这些都是可以，但是你买了之后赶快喝完，然后喝完之后一定要再做一个动作，用水涮干净，因为你的蛋白质跟糖还留在里面，那还是会长菌的。今天很惊人哦，一个脏的保温杯它到底长什么样？因为这个是我们小编养了半年都故意没洗，就是要让观众朋友仔细看。如果你半年没洗，这个保温杯里面就是茶垢长这个样子了。对，其实保温杯你每天都一定要确实的清洗，你不要认为你喝水然后就随便甩2下，因为曾经就有一个人，他就是每次喝完就随便甩2下，就送到我们实验室一检验，发现好多的细菌。哇，好可怕！好，那我们怎么去掉这个茶垢呢？其实很简单，你就用热的水，一定要是热水，然后加上过碳酸钠，哈，那过碳酸钠加进去之后，它很快就溶解了，哈，然后之后你就把杯子泡进去，你就不用管它了。但是记得一定要是热的，但它很快的就会去除掉这一些脏污。好，那像保温杯，这就是我的保温杯，我用很久，听说15年，15年以上，15年以上。对，那其实呢，因为我个人这么干净，我个人只喜欢喝水。给观众朋友看一下。这么干净，谭老师用15年的保温杯跟新的一样。这样我只喝水嘛，就比较简单。但是瓶盖一定要刷干净，因为很多人的瓶盖里面呢都已经长霉了，所以瓶盖的细缝现在都很多那种相关的那些器具可以把它洗干净。好，那其实这个过碳酸钠的好处，它只要用泡的就可以了。现在很多的咖啡色的水已经溶在里面的。好，我们待会来看它。今天谭老师还要教冰箱整理术。冰箱零异味的神奇法是要放这个成人看护垫，还有善用收纳盒，运用保鲜盒，还有他家的冰箱不超过70%满。观众朋友，这是我们小编他租屋处的冰箱，在谭老师的眼里真的非常糟。我要开箱了，1、2、3。哇，老师，我觉得很整齐耶。其实我们这个放的方式就不大对了哈。不过他有一点做得很好，他的米打开之后放冰箱。学你的。对，因为我们知道米打开之后要放冰箱，比较不会有这个黄曲毒素嘛哈。但是熟食呢，我建议大家不要直接用保鲜膜接触食物。为什么？我们知道在冷的环境下有油脂，塑化剂就会溶解出来。那如果你真的要用保鲜膜装的话，我会建议你用一个比较深的盘子，然后把它放进去。然后呢，你的保鲜膜盖上来的时候，其实就是不要接触到食物，这样子非常的重要哈，因为这个长久会有这个容易有塑化剂的污染哈。然后呢，像那个日本曾经做一个研究，你家的冰箱堆的越多的时候，你就会越穷。好，对，所以呢，要怎么办呢？同类的东西放在一起，好，像水果你就不要一个放这里，一个放那里，这样太乱了哈。然后呢，蔬菜呢也就放在一起，你的东西你都看得到。那么你就不会重复购买。那最重要的是冰箱的清洁哈，像这个冰箱，很多人就问我说怎么去除冰箱的味道？其实冰箱有味道，那就已经是有问题了。为什么呢？代表你有东西烂在里面，还有就是你有这些汤汁里面有擦干净。那我个人呢会用一些这个成人看护垫把它铺进去，然后呢，因为成人看护垫很好，它一面是吸的，一面是防水的哈。那就是它如果有脏污的时候，你再换掉。成人看护垫是长这个样子。对，然后你换掉的成人看护垫也不要丢掉哦，你可以铺在厨房，如果你洗完什么水就滴在上面。我觉得这个一物多用很重要。哇，那它这个也不用经常的更换，当然像我家大概1年才换一次，然后换下来还可以当一些地垫。这个真的是法宝啊。对，然后呢？还有这个冰箱一定要清洁干净，最重要像这个胶条，只要发霉了这个其实里面的这些东西都会受到污染，所以你的这些
胶条一定要把它清干净。对，那日本他们研究为什么你冰箱塞得越满会越穷，其实会重复购买的还有东西叫做酱料。那它的酱料其实都放在这个门上面哈，其实是一目了然，你就知道你不要再买了。然后蛋呢，我们放的时候蛋尖可以朝下，蛋尖朝下，这样子气势不大。好，要不然你的很多放的，就是你蛋尖朝上的话，气势会变得比较大。蛋还不能先用水冲洗哦。对，你蛋一定要煮之前才能洗。如果你没有这个要煮的话，不要洗，要不然水会跑进去。那你们家冰箱是7成满？我们家是7成空的。七成空。对，因为我非常不喜欢家里有多的东西。那因为我们家现在吃饭只有2个人，所以我的水果啦，我的青菜就是买当天。最多就是2天。好，这个保温杯有够脏的，在刚刚经过了清洗之后，我们来看看这个成果，应该泡了差不多10分钟左右。哇，好很多。其实它已经就是整个就是干净的了，对，已经没有，但是这个水已经变得很脏了，很脏啊。对，然后这个水不要浪费。你可以再把它煮开之后，把这个抹布泡进去做一个消毒，然后之后呢，再把它烧开之后，再把它倒下水槽，把下水槽清干净。林杰良医师洗肾30年，不过老师他的数值是非常漂亮，就洗肾的数值是非常漂亮。当时他的情况，您能回忆一下吗？其实我必须说我认识林医师，我嫁给林医师的时候，他已经洗肾6年了。对，我知道我婆婆她讲的是说，她觉得那时候林医师回家的时候，她觉得他很苍白，然后呢就认为说，他在当实习医师，所以呢没有晒到太阳的关系。对。但是呢，我们其实在这个泡水高品卷出现的时候，在泡尿的时候，我觉得是最重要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到后面的时候，有时候都已经是末期了，那其实是很难挽救的。那泡尿呢，其实平常就可以自己观察。好，那其实就是解完尿之后，你不要去冲水。好，然后呢，隔个10分钟回来看，如果这个泡泡还没有消失的话，那赶快去验尿。那重点是什么？当你有蛋白尿的时候，一定要赶快去就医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很多朋友或者临床上很年轻的病人，都是国中、国小、高中验到蛋白尿，但是他觉得他没有不舒服，所以就没有去看。那结果一来看的时候，都已经要洗肾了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尿液检查是很重要的。所以像我们家小孩，我们因为以前有一个研究，就是说如果家人有人父母是洗肾的，那小孩子洗肾风险会高，所以我们就会定期给他们验尿。那即使有蛋白尿，赶快就医，因为没有不舒服，但是等到你不舒服来不及了。的泡水高品卷，对，不错。所以蛋白尿它到底是什么样？是上面比较厚吗？然后泡泡很难散吗？有关于蛋白尿，我觉得有时候凭外观当然是一个参考。那假设像刚刚谭老师讲，就是它的泡泡可以维持比较久的时间，你就得要去做尿液的检测。赶快去检查。光看外观是很困难，尤其现在年轻人熬夜啦，很喜欢吃大鱼大肉，很容易就会有泡泡尿了，所以还是要验一下比较好。所以伟哲你呢？你应该还好吧？有观察过吗？有，我记得我有一次尿完之后，就是它是马桶里面就是有泡泡的，然后因为我忘记冲水了，所以妈妈进来就有看到，她就问是谁尿的，她说有泡泡尿是不正常的。但是真的是过了一段时间，就是10分钟后泡泡就消失了所以要赶快去做检查啊！水就是下肢按压之后没有办法马上恢复，高血压、贫血、脸色苍白，卷就是异常的疲累。这是林杰良医师4招维持肾功能，他就定期验尿，不乱吃药，饮食少油、少盐、少糖，不碰加工品，他只吃原型食物。其实很多人都认为，这个台湾的黑心食品多，所以台湾洗肾病人多。其实呢，台湾的洗肾病人有1半以上来自于糖尿病肾病变。所以呢，第一个是3高要控制好。那第二个呢，其实就是你不要乱吃一些来路不明的药，因为我们临床上遇到的就是他可能吃一些来路不明的药，然后结果造成肾脏的变化。那我们知道少油少盐，但是还有一个很重要叫做少糖。那现在的人很喜欢喝含糖饮料，其实对肾脏功能是非常糟糕的。好，尤其要特别注意一个叫做高果糖糖浆。这个呢对肾脏伤害是大的。好，那当然呢，我们现在很多加工品里面是有这些磷酸盐的。那磷酸盐其实会造成一些这个尿中呢泡泡会比较持久，它有很多的食品添加剂，所以还是吃原型食物。好棒！林杰良医师养肾最爱这一道什么呢？洋葱青鱼。
对，其实我们知道这个洋葱是抗氧化很好的东西。那青鱼我常讲，它是 omega 3含量最高的。我常开玩笑说它叫做台大一颗鱼。为什么吃鱼会聪明嘛？对，对，这个国外很多研究，考试前2个礼拜给小孩吃鱼，他的理解力、记忆力都会变得比较好。但是不要等到考试才给他吃，就平常就给他吃。所以这个青鱼呢是 omega 3含量最高，而且它是小型鱼。好，但是青鱼呢，记得在煎的时候一定要盖上锅盖，要不然你家整个都是这个青鱼的味道。那你就先把一边放上青鱼去煎，然后另外这边呢，你就把这个洋葱、番茄就稍微在旁边炒到这个番茄有点糊化了之后，青鱼翻面之后，你再把这个菇类加进来，再炒一下就可以了。好棒，洋葱青鱼。我是高文英，请到聚焦2.0 YouTube 频道进行订阅，同时到聚焦2.0 FB 点赞。